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好久不见，欢迎回来我们的频道，这里是温哥华地产驿站，我是地产驿站的 Katrina。那相信大家也看到了，今天呢，我在一个非常不一样的地方，这里是 Downtown 的 Cole Harbour。那今天呢，我要带大家来到这里看一个离海边非常近的房子。那大家也可以看到，这边不仅有海边步道，有商店、咖啡厅，还有很多在这边锻炼的人群。那如果您在这里居住呢，相信也会是一个非常棒的体验。那接下来呢，还是老规矩，咱们计时，看看从这里咱们一起走到我们今天的 listing 要多久？走吧。I swear I'm going. 好的，那现在呢，我就带大家来到了咱们今天这个 listing 的门口。那今天要给大家带来的呢，是坐落在 West Pender 的一个一房单位。那大家也可以看到，从海边走到咱们的这个 listing 呢，一共只需要大概2分半钟的时间。那相信如果您在这里居住，平时如果到海边遛个狗啊，或者锻炼身体，都会是非常棒的体验。那接下来咱们一起进去看看。那这个一房呢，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它的全套家电都是高端品牌 Gagno， 那是非常有品质的代表。而且这个一房的户型呢，方方正正，没有浪费的空间。那在使用上来说呢，也是非常的舒适的，特别适合年轻人或者独身的居住。那接下来呢，我就带大家一起去看一下这栋楼的 amenity。那坐落在 Cole Harbour 呢，它的 amenity 当然也是不同凡响。这栋楼里面包括了一个非常大 size 的 gym， 一个游泳池、桑拿房。那这个桑拿呢，包括了干蒸和湿蒸。那接下来呢，就跟随我们的镜头一起去看一下吧。那今天这个在 Cole Harbour 的一房呢，就带大家看到这里了。相信大家也发现了，这栋楼最大的一个亮点呢，就是它核心的位置。它不仅步行可以到达我们这个海边，观看美丽的这个海景，那其实呢，步行也可以到达 Stanley Park。那包括这栋楼内呢，更是装潢非常的好，也有非常好的这个 amenity。那如果您对这个一房感兴趣的话呢，就请尽快与我们进行联系。这里是温哥华地产驿站，我是地产驿站的 Katrina， 期待为您服务。